有人。我操！哎呀！哎呦我的妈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这什么玩意儿？哎呀！你怎么又被打了？呀！社会有人追，单纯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我也是第一次做小姨，凭什么要浪着你？服不服？服。大点声。服。服了没？服了。错了没？对了。我在这个陌生城市里，你让我万丈高楼平地起，我只能靠自己。社会很单纯，谁把谁当了真套路？那是冷冷来饮着好酒，对你着困真香，使人头。我很快喽，开始活力喽。啊，你怎么喝那么快呀？哇，你太棒了。远远的余晖，等你回来。渐渐的余晖，我无悔了。后面的狗啊，跟我走吧。前面的驴呀，嘚儿驾鱼呀。春雷参透我，是你深情机。你再骂一句，我就骂了，变态老妖婆。我再让你骂人，我再让你不尊重人。敢打我，我跟你拼了。你个老妖婆，收男人喽，收不听话的男人，收没有人要的男人，收爱打牌爱喝酒的男人，拿男人换剪刀换梳子换盆，赶紧的。
是的，你要给那大哥是给你嘛？给他。啊，还有这么好的事呀、啊？没有套路。没套路。那行，我拿点。给他过。哎，又怎么样？啊，那行，那我再拿几个啊，大哥。啊，好了，大哥，我走了，我就拿这个。大哥，大哥，怎么？说东西没用，拿着。哎呦，又上当！拿着，拿着。老婆，天冷了，我想让我妈来咱家住两天，现在咱妈已经在路上了。你这是干啥呀？我让我妈来住两天，你咋不乐意了？你让他妈一个人从那老远地方坐车过来，她都多大年纪了，我们应该一起去接她呀。你太让我失望了。老婆，我误会你了，我不合计让我妈来帮你洗衣服做做饭带带孩子吗？洗洗衣服做做饭孩子，你摸着良心说话，咱妈都多大年纪了，我们应该让她享享清福，你居然让她做家务。你知不知道有一句话叫做你养我小我养你老。干啥呢？又是你。哎，这是我家的。猜猜少年几个字？啊，有立早时休四个字啊？不对啊，他还有什么字呀？自己想想。哎，想不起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不该的亲。I'm sorry.
妹妹，我的